今年以来呢，那个在中央的坚强领导下，林郑特首啊带领的特区政府，可以讲是克服各种困难，迎难而上，在疫情防控疏解民困恢复经济落实香港国安法，维护香港社会的稳定大局积极作为，做出了那显著的成效。中央对政府对此是充分肯定的。中央政府坚定的支持林郑月娥特首，坚定的支持特区政府依法施政，这是一以贯之的。你们这次来北京和各部门的沟通，我一回北京就听说了，都是好消息，各部门都大力的支持特首，支持特区政府，在很多方面给了很多很好的一些政策意见和工作方案。这些部门也充分体现了中央政府的要求和精神。